份电价就要上涨了，但是南部有不少小吃已经在疫情期间涨过一波了，也担心再涨下去的话可能会没人买。好，尤其是学生族群会为了省钱吃小吃，现在如果连小吃都要涨价的话，学生恐怕要吃不消。而现在电价准备上涨，小吃到底要不要跟进呢？不少店家坦言他们还在观望，但是也无奈地说，一旦成本负荷不了还是会涨价。用餐时间一到，小吃店外学生正在排队，但算一算不到五个人。以前总是大排长龙，现在人越来越少。学生跟我讲说，阿姨，东西都涨了，你的东西都涨，我已经有涨了一波了，现在又要涨。原来疫情期间早就涨过一波，学生少很多。接下来碰上四月店价上涨，要是再涨价，恐怕学生更不来。如果你的扣打内，就是能买的是那些，但是它又涨价，等于说你只能缩短你想要的。平常吃的东西比较多，可能因为涨价，我可能吃的东西就被买比较少。别说学生，就算一般民众也会心疼荷包，毕竟现在一个便当动辄百元，为了省钱选择小吃，像是卤味、肉臊饭，甚至是米糕。如果连同班小吃都随着店家上涨，价格不再亲民，顾客还会上门吗？人客会反弹啊，薪水无去，结果爱搁增加这样子迄个费用，大概当然咧。受不了啊，慢慢的这些平民美食啊，这一些铜板价会慢慢的开始消失了。业者也算过电费成本，冬季一个月4万，夏季会比4万更高。冷气冷冻柜是最大耗电来源，为了省电，目前离峰时间已经不开冷气，但就怕努力节电还是 hold 不住。现在只能观望看看，然后如果撑不下去了，该涨的时候还是要涨了。电价还没涨，业者已经一个头两个大，就怕最后价格涨了，业绩掉了。记者高雄台南综合报道。